为保护孩子不被狮子攻击，长颈鹿妈妈就把它踢死了。妈妈是不会让你死在别人手上的。踢死孩子后，鹿妈便开始跑路，但师姐并未就此罢休。她表示：“哼，不踢我3、4、5、6、7、8脚就别想走。”对，研究发现，哪吒是3头6臂，而你不仅是1头2臂，还有家徒4臂。下面来看同样家徒4臂的兔孙，因为他穷得太稳定，所以老婆就懂事地跟别人跑了。为了养活家里的秃顶、谢顶、绝顶和顶呱呱，孙爸每天独自在外奔波。他发现了一只鼠兔。众所周知，兔孙会通过摇晃尾巴的方式来迷惑对方，然后将其一举拿下。这种方法不仅好用，还好疼哈哈。而鼠兔不遗余力地咬住了他的舌头。别担心。